今天介绍的是 DIY 拆解大台模型车系列。这款呢，它有非常多种的不同款的工程车哦，欢迎一起来收集哦。介绍玩具的包装，这款玩具车呢，它的包装有不同的颜色，有的呢是红色，有的是橘色的。那它有一些款式呢，它的图案也有点不太一样。那每一种呢，它都有个开窗，可以看到它里面不同的车款。那我们拿其中一个来介绍一下。这个呢，它是云梯车，那它上面呢有非常多的英文的介绍。那侧面这边呢有它的声光的电池的安装，后方呢是它有其他的款式。那我们这边呢是云梯车的，那这边就是依照网站上所开放的款式为主。那侧面这边呢还有它的拆解的步骤解说。那整体呢造型非常的帅气，也适合拿来当送礼用哦。介绍玩具的细节，那这系列呢，它都是长不同的样子哦。那这边呢，我们会一个一个详细来介绍一下它的结构。那首先第一台呢，这边看到的是推土机怪手。那第二台呢是砂石吊车，第三台呢是伸缩云梯车，第四台是水泥车。那这边呢开放的款式呢是可以给个人做挑选的。那我们就依照现货呢网站上所公告的为主哦。这一台挖土机呢，跟另外3台是不一样，只有这一台挖土机，它并不是惯性车，它是自由滑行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一台砂石吊车，非常特别，它是结合后方有车斗，然后这边也有一个挂钩的吊臂哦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它先介绍它后方这个车斗的部分，它是可以抬升起来这样倾斜的。那这个抬升它是有一个角度限制，那这个取决于你后面这个螺丝的松紧。如果你转得很紧的话，它就是只有开一点点，大概是这样子的高度。那如果你转松的话呢，它就可以比较倾斜。但是如果太松的话，它这可能就脱落下来，所以它是需要抓一个平衡的。所以现在这样子有点倾斜，也是这样可以玩的。那后方这边呢，可以放很多小朋友的玩具，容量非常大。后面这个盖子的地方是可以打开做倾倒的动作，非常的仿真哦。那前方这个红色的吊臂呢，它是有挂钩式的，那这个挂钩是可以旋转，那它并没有绳子哦，它就是勾勾而已。那整个吊臂的基座呢，它是可以旋转180度。所以小朋友在玩的话呢，它可以转动非常多种的角度去玩各种的方向，这样子很方便。那它这个车身的结构设计也做得相当的不错哦。那整体的车型呢，它是仿真卡车这样子的造型哦。接着介绍伸缩云梯车，那这款伸缩云梯车也是非常经典的玩具，它就是有做一个梯子，然后可以做前后的伸缩，它可以拉得非常的长。那它前方这个呢，篮子的部分呢，它是可以做一个旋转，所以这样转动非常方便。那它伸到最长的话，可以到这么长。那底座的部分呢，一样是可以旋转的哦。小朋友可以转动很多个角度去玩，它可以360度这样自转。那这边的话，特别讲解到它下面这个支撑的这个地方，黑色的部分，它是倾斜的，没有办法站立，所以它没有办法固定一个角度，所以它就是需要靠你的手去拉它这样子，所以可以让小朋友在玩的时候可以去操作看看。那整体呢，它是仿真实的消防车的车型。非常的帅气哦，它是红色造型的。最后一个，我们来讲解水泥车。那水泥车呢，它非常简单，就是它后方这个滚轮是可以转动，它可以逆时顺时转都可以。那后方呢，除了这个之外，它里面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呢有里面的这个结构设计。那下方这边它是做一个渠道，所以它这个渠道的地方呢，它有做旋转，所以你可以稍微摆动一下，还可以转动它的方向。整体呢，它也是仿真实的水泥车的结构设计哦。那它是白色跟蓝色的设计，非常的帅气。前面的地方有介绍到这3台车是属于惯性车，那我们来看一下惯性车，它就是这样轻轻的推。
它就会往前往后滑行。那它滑行的时候，你可以听到有这个声音。它这边呢，前轮的地方它是有齿轮的，它可以转动前轮，然后带动后轮去旋转。所以其实你在玩的话，可以感觉得到这边是有阻力的。那这种车呢，它其实蛮特别的，就是可以让小朋友在滑行的时候呢，非常的省力，而且非常好滑动哦。那如果你有看过有一种车是回力车，就跟这一种是不同的。回力车呢，它是下压它的这个车尾，下压往后拉，放掉之后它会直接往前跑，那一种才叫做回力车。那现在这3款呢，它是不同的，全部都是惯性车。那惯性车也称为摩轮车，所以就是靠它的机械摩轮去推动它。所以这3台来说呢，对小朋友来说都是一个非常好玩的车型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材质，它材质呢是使用安全塑料制造的哦。它前方这边呢都有做圆角的打磨处理，而且表面的塑料是光滑面的，非常好摸。那这个车后照镜的地方，它是软胶材质的，所以它是非常好，非常软，所以不会刮到手。那其他这3款车呢，它的车轮也是用橡胶的设计，所以抓地力相当不错。我们介绍的这4台车呢，它全部都有声光的效果。那你仔细看哦，如果有发现它的车头上方有一个按钮，它按了好像都不会有任何的反应。这4台车的车头上方啊，都有一个。那挖土机呢，它是在它的车底这边有一个。那这个按了没有反应的原因，是因为它其实里面是有内建电池，但是它的内建电池是有绝缘片，它还没有被拔起来，所以它没有办法直接通电。所以我们这边会建议大家，我们就直接将它的车头把它拆解下来。那这边呢，我看到有10字头的这个螺丝呢是可以拆解的。那玩具里面呢有附一个螺丝起子，那这个螺丝起子呢，它有2个头，一个是10字头，那另外一个呢它是1字头。所以这2个呢，可以让小朋友呢来做更换哦。那我们装好着，你就可以直接，一开始的时候它是长这样子，那你组装的时候就直接推进去，卡紧，这样子呢不会松松的。那我们就可以直接来做拆解。从车头上方开始呢，往顺时针是转紧，逆时针是转松。那我们就可以把它的这个螺丝拆下来，它是长这样子哦。那它是安全塑料制造的。那我们就接续将它的螺丝都拆下来。好，那这样拆下来之后，还剩下旁边侧面这里，左右2侧都各有一个。拆好之后呢，我这边将教大家一个诀窍，就是你拆下来的方式是往前倾倒，这样子往前拨一下，这样子就可以直接把它的车头拔起来。那这边可以看到有一个圆形的这个地方，这是它的摩轮的结构设计，这是它的齿轮，这边呢是它很重要的部位哦，所以不要将它轻易的拆解下来。那回到车头这里呢，它转到底部这边，可以看到还有螺丝，那一样呢，把它拆解下来。然后拆到这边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后方的车头，因为这边已经没有任何螺丝了。那这个黑色的地方是它里面这个驾驶舱的地方。那这边的话，我会建议大家直接从这后方这里直接拨开来。那你可以用指甲，就是从这后方这样轻轻的推开，它会有一点分离之后，再转另外一边，轻轻的把它搬上来。那小朋友如果没有办法施力的话，可以请家长来帮忙哦。那我们就轻轻的把它的这个车盖整个翻过来。那我们看到这里呢，有一个绝缘片在这里，白色的。那这里面有内建电池，如果电池的电力不足，就是它的声光效果没有办法正常发挥的话，这边就更换新的电池。这边有螺丝可以解开。
那旁边这个圆形的地方是它的喇叭。那我们先将它的绝缘片拆除。拆好之后，我们这边呢按压一下它的这个白色按钮，它就会有反应咯。那它这个是引擎的音效，那我们再按一次，这个是按喇叭的声音。这个是车子在倒退的倒退声音，那这边就会闪烁光芒，红色的灯光。所以这边呢，就是你要先记得把它拆下来，把绝缘片拔掉之后，再把这个车头组装回去。那组装过程呢，就跟刚才所介绍的一样，就是颠倒过来，然后把这些安装回去，这样就 OK 了。那水泥车的后半段的拆解方式呢，我们就直接看到后方这边呢，左右两侧它都各有一个螺丝。那我们这边一样用这个螺丝起子呢，把它解开哦。解开之后，轻轻扳一下，它后方的这个结构就拿出来了。那它这边呢，里面还有小螺丝，总共有3个，所以你这边可以再把它拆解下来。那这边它也一样可以分开。那最后就是这个渠道的部分，中间也有一颗。好，这样子呢就完整拆下来的后半段的结构咯。那再来是它的这个滚筒的地方，它是直接在中间卡住的，所以它是可以直接拆卸下来，它是没有这边没有任何的螺丝。那再来看到呢，这边的话中间还有一颗，那我们就将它拆开。那我们将这个底座呢翻到背面，那我们看一下它最底下这边，它还有螺丝藏在下面，所以你这样搬可能搬不起来，是因为它下面是固定住的，所以这边呢我们就可以直接来拆解哦。那尤其呢它这边呢有螺丝，我们可以直接松开。好，松开之后稍微搬动一下，看它会不会移动。那这边还有其他螺丝，一样也可以把它松开。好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可以完整拿开来了。那这个它这边白色底座呢，它这一块结构，它下方是有螺丝的，所以这边也可以完全拆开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这个结构就可以拿起来。那这个呢，就是它最后的白色的结构。那回到它这个车底呢，它这边呢还有一些像是前方这左右这两侧。这样拆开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再来呢，就剩下呢，它现在有6颗的轮子。那这边要特别跟大家讲解一下哦，这6颗轮子里面呢，前方这边它是有齿轮的部分的，这2颗轮子它并不是可以拆解的，只有后方这4颗才是哦。仔细看一下，它这个后方的这个可以转动的话，它其实中间螺丝是固定不会动。那前方的这一种呢，它是轮子跟它的齿轮，它是会一起动，而且它会有一个声音，这是齿轮转动，它会带动它这个磨轮的装置。只有前方这个是绝对不会拆下来哦，那只有后面的这4个才可以，所以这边就不要再拆了。那我们就转移到后方，就一样呢方式就把它拆解下来。那它拆下来是里面一颗螺丝，那它里面是长这个结构。那这个结构呢，基本上是卡在里面的。那我会建议大家不要拆下，因为它这个配件比较小，所以蛮容易弄不见的。好，那我们就按照这样的步骤呢，将4颗轮子都拆解下来。好，这样子拆解下来之后呢，这个就是轮子，那它是橡胶的材质。那最后的底座呢，就剩下这一个底座了。那这样子呢，我们就将这个水泥车呢拆解完毕。
介绍砂石吊车的拆装。那这边呢，一样呢，它有分为2个部分，有前面的车头跟后面的车尾的结构。那我们就是从后面第2部分开始。那这边的话，可以看到它这个吊臂这边呢有螺丝，那这边我们就可以先从这里开始。一样的就是逆时针转方向松开。那这个呢，吊臂呢就被拆解下来。那其他地方如果没有看到类似这样子的螺丝的话，就是不能拆解的哦。那我们就依序将它所有的螺丝都拆解下来。那这边的话呢，它这边有2个螺丝，那我们就先从这边开始。拆解的时候，在下边这边呢，它是直接旁边2个这个配件呢，就可以直接取下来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如果你看到它这边呢，还有像这边车斗这边也有螺丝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拆解下来哦。那中间这边的卡榫的部分的话，它这边是可以拆下来的，因为它这边的没有螺丝，但是它是直接卡进去而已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这边还有哪里需要拆呢？那我们就直接转到底部这边呢，它有一些螺丝呢，一样从这边开始就可以来拆解。好，那拆完之后呢，我们就轻轻的搬动它，那这个车底呢就可以拿起来。那它最后面这个吊臂这个底座呢，翻到底下可以看到这边还有2颗的螺丝藏在最里面，所以你要把它整个拿起来之后呢，才可以看到它们哦。那这边一样呢，就是把它拆解下来。那组装回去的话，就是按照我现在拍的这个步骤，然后颠倒过来的顺序，就可以再组装上去。那稍微搬动一下，好，那是整个就可以拆解分开。那这个底座里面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哦。那底面呢还有一个，所以这个藏在更深的地方，所以这个地方就是要整个拆开之后才看得到。那这个就可以将红色的这个底座拆解下来，这样就可以完整的将它每个元素呢都拆解开。最后回到车体的部分的话，那我们现在呢只剩下车头以及车轮。那车头部分呢，前面有讲解过，水泥车有详细讲解它的拆装的方式，那我们这边就不另外讲解。那剩下的是车轮的部分的话，车轮呢一样前方的这个地方它是有磨轮的齿轮，那这边的车轮呢这2颗它是没有办法拆解的哦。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边中间这个十字虽然跟我们的螺丝是长很像，可是呢它是粘在一起的，它跟后方的这个车轮是不一样。后方车轮你转动车轮的时候，中间的螺丝是不会动的，所以这个是可以拆。那这一种呢，它是会一起联动，这种是不能拆的，所以我们就只要拆后面这4个就好。那里面这个橘色的这个配件啊，我建议就不要拿下来，因为这个比较小，而且它卡的比较紧。那我们就将这4个车轮呢都拆解下来咯。那最后的车体就是长这个样子。那以上呢就是这一台车子的拆装方式。接下来介绍的是消防云梯车的拆解方式。那它一样有分为2个部分，首先是车头以及后方的车尾。那我们一律都从后面开始。那它有一个很长的这个云梯的功能，这边可以抬升。那打开之后，我们转动一下云梯，可以看到它中间这边呢有螺丝。那在拆解前，先跟大家讲解一下，这边有2个螺丝比较特别，它是类似千斤顶的这种功能，就是一个抬升这样，你可以把它往外拨开，这样，然后这边呢还可以伸长。这样子就可以变成是一个抬起来的一个台子，那它是左右各一个，那我们就长得像这样，它这边就会2颗比较高一点，整个车子呢它就会往上一点点。所以这个功能呢，它也是一个安装的机关哦。那这边的螺丝呢都是可以拆解的。那首先我们先用逆时针方式把它拆解下来。好，拆好之后，旁边这个呢，它就可以拉起来。
好，那这个拉起来呢，它这边就会有红白的这个斜线线条。那再来呢，就是它这边呢也有各一个螺丝。好，拆好之后，我们稍微搬动一下它整个底座。好，这个底座呢，它就分离，它整台云梯呢，它就是直接跟车体是分开的。那我们先讲一下它这边，我们翻到后面呢，可以看到这边的结构呢，这边应该还有一个螺丝。那这边的话，会建议呢，我们先将它这个云梯这边拆解下来，才有办法在这边螺丝把它拆开。那这个云梯它其实是卡榫的方式，那我们就轻轻的把白色的部分往上拨一下。它就可以拆解下来，它其实就是像这样子的很简单的卡榫。那这边的话呢，黑色的部分呢，它也是左右有一个杆子，它可以固定这个红色跟黑色的卡榫，所以这边一样呢，就是可以把它拨开来。那这样拨开来之后呢，你可以看到它这样子黑色跟红色的地方它就分离了，它就是靠着卡榫固定。那这边的话呢，里面其实也有一个卡榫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拆开的话，这个螺丝呢就可以把它拆解下来。那如果你觉得这个部分比较麻烦的话，我们可以省略这个部分，就不要再拆解它，那就以它为这样子就好。这边继续回到车体的部分，那我们这边呢，可以直接从它这个白色的底座这边，我们来查看一下还有哪里有螺丝。在这边看起来好像后半段都没有了，那我们就把它翻到底部。好，轮胎这边呢，这边可以看到这边有好几个螺丝，这个都是可以拆解下来的哦。那我们就直接用螺丝起子一样把它转开。那这边拆好之后，我们翻到正面，然后我们稍微把这个底座稍微搬一下，这个白色底座呢就被取下来了。那现在呢，只剩下它后方的这边的螺丝以及车头。那车头部分呢，我们第一个水泥车已经有介绍过它的拆解方式，所以我们这边就不会另外再讲解它。那我们现在要拆的是它的车轮，车轮呢总共有6颗。那这边特别讲一下，车头这边的车轮呢，它是有齿轮，就是它是有磨轮的这个装置，它会有这个声音。那后方它是自由滑行的，后面是不会有声音。那这边前面的呢，它是没有办法拆解，后面的才能拆解。那关键在于就是后方的这一种车呢，我转动车轮的时候，中间螺丝不会动，只有外围的这个车轮的地方、胎纹的地方才会动。那前面呢，它是一起跟着中间螺丝转动。那这代表说它整颗它是一体成型，那这个呢它是可以拆解，那这个就是没办法，所以我这边特别讲解哦，就是前方2个不能拆，就后面2个。那拆解方式一样，就是拿起的螺丝起子呢，把它拆解下来。那我会建议呢，这里面这个红色的小配件呢，就不要拆掉，就直接放在里面，因为它里面呢，它是比较紧的，也不好拿取。那这边我们就继续把剩下2个都拆解下来。好，那拆完之后呢，现在就剩下车头。现在这个状态呢，就是我们拆解到最后面的状态。那以上呢，就是这一台消防云梯车的拆解方式哦。这一款 DIY 组装车呢，不仅呢它可以有声光的音乐，又可以有惯性车，又能组装跟拆卸，每一款都有很多种的玩法哦，非常推荐给喜欢玩玩具车的小朋友们。那我们今天的介绍就到这边。